行过全世界，专业旅游上用心，一百年旅行社带你世界拍拍照，享受自然奇境，欣赏建筑艺术，看见精彩世界，探索历史年轮。一百年旅行社，中价位高品质，刚好你真亲切的服务。这是刚刚哈，我们晚上车子抵达雪月山大明度假村。这一次我就有拍到晚上跟早上的日出，从我的房间往外拍，所以今天就有让我拍到了哈。我们现在看到这是日出，所以这样感觉哈，就是会比较浪漫一点。哦，还有我们现在看到绵延不断，后面就是雪月山国家公园。这个是仿照英国的 Stonehenge， 叫做巨石群哈。来到这边，以为那个英国那个巨石群才搬来的韩国啊哈，所以真正看到这个巨石群，爱的英国哈，那英国的当看得到，那嘛是一个世界遗产哈。世界文化遗产，在韩国最你最想象不到最有名的世界文化遗产就是他们的泡菜哈。韩国的泡菜已经进入世界文化遗产了。所以因即马无讲泡菜，因即马讲 kimchi。哇，你看沿途哈，沿途从饭店出来，你要看安尼，道路做得非常好，非常的整齐。其实也就是为了要迎接哈冬季奥运的到来。那当然，我今天在配音的时候，冬季奥运已经结束了，办得非常的成功。同时，我们在他要办奥运。冬季奥运以前来就可以享受到哇，路上哈、哦、路上的那个整个道路哈、哦、都非常的干净、哦、那看到冬天的景色感觉是不是有一点萧瑟哈、哦、冬天起码都落了啊，但是啊个一旦看到山顶的雪哈、哦、这嘛是别有一番风光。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就是要参观的。来，我们过来一下来。这样主要伊哩是要看一个青铜哈，大青青铜大佛啦哈。啊，搁看咱雪月山四边的风景，大家欣赏哈。雪月山国家公园，雪月山国家公园里面有一个寺庙叫做神心寺啊。其实主要不是要来看我，那是我啦，我不是来看这个寺庙，我就是看这四周的风景很漂亮、哦、这个寺庙起在这实在是真的风水地理很好的、哦、因为它的这个风景真水吼，风景真水啊，所以去这个寺庙来，这个寺庙当看到咱雪月山的风光。家来对这个青铜哈，坐在这里的这个叫做青铜大佛，一起坐哈。你看哈，主要让大家一起坐在这个青铜啊，坐在花岗岩上，哈，管差不多十多米哈。这个嘛是韩国最北边哈、哦，最北边哈、哦，一座迄个坐骨阿姨讲哈，甲这个坐骨甲称之为哈、哦、统一大火啦，就是讲为祈求哈、哦、朝鲜半岛，就是讲南韩甲北韩早一天能够统一，哈、哦，所以这个青铜大佛坐咧遮，哈、哦，是有伊的意义伫咧，所以遮。这个青铜大佛这个所在，就是伫这个雪月国家公园内底，哦，啊，这个风景嘛是
上佳优美哈，上佳优美。哦，啊，遮石头，大家人先来甲翕些石头呢，大家过拢甲贴一个石头哈。啊，遮有一挂小和尚哈，你看这山顶的风景哈，真正很壮观，四大天王。啊，来到遮多多少少就是哈，啊，来礼拜遮，好人我。我的习惯，常人讲，哎，啊，你是信什么教？其实什么教我拢信。来到这不教，我一定爱来这给拜拜，哈、哦。啊，来到教堂，我嘛会坐咧给祈祷，哈、哦。不管什么教，拢是教人好诶，哈、哦。啊嘛是咱一种心情上的依托，哈、哦。啊，来到这吼，即嘛足冷，啊，头壳拢有湿有冰。一定要跟我们的观众大家交代一下哈，咱哈，咱若在走路，一定要注意，就是讲，嘿呐，足侪人打过电的兵，一定袂当行，一定骨的哈。我家己本身嘛，捌跌倒，嘛捌出倒哈，所以有时哈，无小心打会出去啊哈。啊，咱若有一个火啊哈，拢卖讲老人啦哈，佮少年人嘛是有时啊手会断去啊是啥哈。这拢爱真注意吼，一定爱真注意。啊，咱若要去一种有落雪、有冰的所在，咱吼，咱得尽量吼，咱尽量穿迄、那个，咱尽量穿迄种较袂骨的吼，较袂骨的鞋啊，鞋啊，迄气吼，止滑啦。吼，咱要买鞋啊，爱特别甲伊讲，我要买止滑的迄个鞋啊。啊，四天足紧已经到啊吼。咱的飞机已经在这里等人了哈，好，这就是考利亚襄阳机场哈。啊，你看咱飞机要回来啊，因家的工作人员在这甲咱讲撒尤娜娜，啊，咱啊真感谢咱集团哈，啊，感谢咱小丽甲咱集团哈，32个啊，带着大家平安的回台湾啊，非常谢谢我们的。观众非常感谢你们，希望下一次很快我在镜头还能看到你们，真的非常的感谢。好，我们期待再相会。好，你们都说爱你哦。阿端啊，比较跟您讲，阿端啊嘛爱你哦。我们已经飞机降落我们的小港机场，我们在这边等一下，大家一定要记得拿好自己的行李，回到温暖的家，拜拜。